吓他啦！你看啦，拉拉又要哭了啦！小安老师，你这烦呢？对啊，你自己跟人家道歉。我平常都不看鬼片的，我是因为很缺钱才接在一起。缺钱才接啊！缺钱，你们缺人通报，你们还缺人啊！你们不要这样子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哭的效果而已，不要。没事，假的。导播真的在笑哎，假的，导播不准笑哦，导播。哎呀，对啦，对啊，卫生纸给人家啦。